这是榆林开往西安的城际9305次。下雨不发车了，出站吧。刚才在车厢里面等了半个多小时。最近陕西雨特别多，这趟车也是临时加的，就这一趟车也不发了。哎呀，好多人还在等着，在车厢里面。哎，我看他们都下车了，我也下吧。走不了了。8点01分发车，现在都8点40了。下午的还不确定。当天列车已停用，把票退了得了，浪费时间。这都出太阳了，这一车人全是去西安方向的，没车现在。临时加了一趟车也没有了，停用了。昨天这边雨很大。榆林站始建于1998年，它是西安到包头铁路上的一座1等站，对我影响不大。待会儿去坐大巴车。火车站的站前广场。榆林古称上郡，整个市常住人口300多万，它是陕西的第2大城市。这边也是我国重要的能源基地，产煤、产石油、产天然气。现在去城区逛一下吧，吃个羊杂碎。太阳都出来了，有点耽误时间。本来这会儿已经到绥德县了。我已经到了榆林的老城区，这边是榆林古城，四周全是城墙，有一条热闹的商业街，还有好多小吃街。尝一下陕北的特色吧，太多了，像酿皮、麻辣烫、碗托、羊杂碎、鸭肉面。这边过去是中原的边关要塞，它的边上就是明长城，过去著名的明长城36营堡就在榆林这边。能看见长城那个城墙吧，这都是。前边是榆林客运南站，边上还有一个夫子庙旅游区，那边也有吃的，晚上人很多。再往前走就是古城了。这条街道是商业街，里面有一个世纪广场，下午的时候感觉那广场上有上万人。然后到了晚上，这一圈有好多夜市。早上时间现在是9点半，等到下午的时候，这一条街道上应该是榆林这边最热闹的一条街道了。早上没啥人，吃的也多啊，那个巷道里面全是陕北的特色。它总共有2条那个小吃街，这些小吃摊上酿皮、刀刀碗托还有凉面。有好几家卖碗托的，吃法都不一样。这个是羊肉面，我看这边啊，这个正川的碗托凉皮儿，还有串串香。其实每一个地方吃食的味道都是不一样的。我昨天在山西那个保德县吃那个碗托，好酸，确实是山西。这个也是碗托，看这些碗托，香锅冒菜、羊肉面。这边有羊杂碎、杂碎面，
在古代的时候，这边属于那种要塞，都是一些游牧民族，北方的游牧民族。最早像匈奴啊，都在这边。榆林市近边那边还有一座匈奴时期的都城。羊杂碎配油旋绝配，杂碎面。这个是凉皮，志丹擀面皮。到了陕北一定要尝尝这边的那个酿皮。不吃羊杂碎了，太热了，吃了一身汗。待会儿就吃个酿皮，再吃一个当地的碗托吧。麻辣干凉皮，小份9块，大份12，10个小份。羊杂碎等到去了绥德再吃吧，绥德羊杂碎比较好吃。定边的干子酿皮，葱花香菜，这都是羊肝，处理得很好。一份9块，可以当饭吃，那么大的，吃完就饱了。我早上没吃饭啊，赶火车，结果还没赶上。神木那边的那个干子味道太重了，吃不惯。它和包头那边差不多吧，像那种羊杂碎啊，味道都很腥的那种，比较原始的那种吃法。这吃起来都是那种干子的香味儿，吃一口感觉哇，太上头了，好香！我很少说这个好香2个字。吃饱了，还想吃碗托，吃不下去了，算了。我吃饭的地方叫榆林中心城市美食街，100年老巷，传承风味。哎呀，那小吃好吃在里面。这个早上都在吃烩菜和那个羊杂碎，看这生意。早上从一碗羊杂碎开始，哎呀，这都是。榆林古城，早上还有早市，砂锅、拼3鲜。你早上应该刚才过来逛一下早市。这是文昌阁，这边卖那个玉米都是带那个杆的，证明它很新鲜，知道吧？看，他直接从地里把这个玉米杆都给剁下来了。有的地方叫苞米，我们这边叫玉米，苞谷。毛桃4块5一斤，香瓜、甜瓜4块。我想吃点这个小果，也叫沙果。当地的果馅也是各种月饼吧，各种月饼。整条街道很长，逛一半得了，走不完。这个是剃头，现在很少人剃头了，洗完之后再剃。漫步驼城，然后中间有好多牌楼，这个叫万佛楼，在整个城的中轴线上，下边可以走人，两边是住人的地方过去，还有一些商业，它的布局是没变的。万佛楼上2层都是一些寺院，可以上去看一下。
大道上去。上边是一座小的寺院，看一下下边吧。万佛楼为什么会叫万佛楼？因为这个，看这个四周全是这种小的，特别多，密密麻麻，墙上金碧辉煌。边上都是一些老的四合院，这是典型的北方建筑。西红柿，一会儿太阳一会儿阴的。葡萄。脆梨、苹果，这是饼子、卤肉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到了榆林了，主要是坐火车也没坐成，走不了，在火车上等了40分钟吧，又让下车了。然后到了榆林城区，吃了一碗干子酿皮。又到了榆林古城，简单看一看。古城规模很大，我就走了一个角落。咱们下个视频见吧。